来，里面，你就住这儿啊。哎，干嘛？小舅就想和我睡啊？错，是小舅住这儿。那我睡哪儿啊？客厅啊。小舅为什么不去大哥房间睡啊？你大哥每天工作那么累，你每天游手好闲的。快点收拾你东西。好了。啊，打扰了。啊，没事没事，开玩笑的。来了，不用拿。哎，不用，自己走了啊。啊。那怎么样？够我青春，喜不喜欢？你女朋友？不是，她叫万佳，是我大哥的陌生情人，跟我们家住邻居的。我就爱撮的照片，然后悄悄卖给我大哥。哼，不看了。这个啊，一点杂色也没有，怎么样？喜欢吗？孟姐，哎，客户的项链呢，我们已经维修好了，麻烦你给吴安博小姐送过去。叶总，你看，我的客户在这儿，我走不开，叫小汪去行吗？这样吧，你的客户我来接待。这个吴小姐啊，是我们的 VIP， 你得亲自去一趟。好吧，那我这就去。好的，来。哎呀，小姐，你今天来的很不凑巧，我们小姐刚好不在家里，要不你先等一会儿。好。那我把项链给你，你把珠宝的单子给我。好的，请你稍等。李师，哎，吴董回来了。这位是？哦，他是珠宝店的，是来给小姐送修好的珠宝，让我给他拿单子的。小姐，你看是这个单子吗？对，是这个单子。谢谢你啊，我走了。请等一下，我可以给你要张名片吗？我想跟你。谁呀？谁呀？
不想偷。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啊，你长得有那么让你恶心吗？我倒希望跟你没关系啊。喂，你把话说清楚啊！我2个月没来例假了。所以呢？所以呢？华玉溪，你不记得你做了什么了？我不需要你负责任。你不至于连手术费也让我自己付吧？哎。我太应该转表演系了，你演戏太好了，没看到眼泪在眼眶打转转打圈圈，你哭了，哭了，那他相信了吗？废话嘛，我都哭了。小点声，小点声。你没看到华欣的表情，当时在吃一面包，恨不得把自己给噎死用面包。没想到你还会这一套。这次咱俩就联手把他整死，看他以后敢不敢乱泡妞啊！好。我说吴董啊，你是不是又有新的酒店要开张，让我的珠宝店再加个盟啊？老爷，凡是我开的酒店里边，一定有你的分店。我要是跟你脱钩了，你说我要怎么去跟我的客人交代？哎，对了，我跟你打听点事儿，你们珠宝店里是不是有一个店长叫华梦君的？有啊，你认识吗？是这样的，那天呢，他把我们家 Amber 送修的珠宝拿来我们家，我一见到他觉得有点眼熟，他长得很像我一个老朋友的老婆，但是我又不敢确认。那你认错人了，他压根儿没结过婚。哦，我看他长得挺不错的呀，不像是嫁不出去的样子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女人呐，一把年纪没结过婚，却有2个20出头的儿子。哦，2个儿子？没错，而且还不是一个爸爸生的。2个儿子不同姓，很显然同母异父，对吧？大儿子姓韩，很显然这是随爸姓。是，小儿子就狠了，直接跟他妈妈姓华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他的父亲肯定是一个混蛋。没事吧？没事。我跟你说，跟他这么长时间，我就没听他提起过这个男人。后来我问他，他就说他死了，也不知道真的假的。一个女人独立抚养大2个孩子，这够不容易的。你认为她不容易吗？其实她活得挺滋润的。你看啊，白天呢在我店里卖珠宝，到了晚上她就去酒吧上班，开心得很，而且身边也没断过男人。我就纳了闷了啊。你说这个女人成天脑子里面想什么呢？一把年纪了，活得不清不楚。哎，嗨，我又来看你了，还好你还在，没被人买走。既然那么喜欢，为什么不把它带回去呢？这么贵的戒指，我怎么买得起啊？哎，
小家伙，你愿意跟这位美女回家吗？嗯？他说，他爱上你了。不必了，我们回去。Victor， 你帮我查一下几个人的背景资料，他们是3母子。拍什么呢？拍谁？啊，你拍小舅啊？是不是？双眼皮，大眼睛。嗯，不错，帅。好帅呀！再来一个。打不住我了。这不我参与了吗？你小舅啊，帅，怎么了？好帅啊！我嫁给他吧。我小舅主意你也打呀？你是对我们家帅哥最有兴趣是吗？对你最没兴趣了，你拍这个。告诉你啊，在事情还没有明朗化之前，我不允许你跟任何异性挤眉弄眼，包括小舅。装大男人是吧？你是不是怕我当了你的小舅妈，这辈子都摆脱不了我了？是不是？你来了，快受伤了！哎呀，把你死人头拿开，拿开，拿开！酸死了！我可不想让你小舅看见，对我失去想象的空间。你讨小舅注意啊？哎，你不是还放不下我吗？与其当你女朋友，我更想当你舅妈。小舅舅妈来听听。嗯，你有毛病！你不去？我在这，你看我在这，哎我。你躲开点儿。谁？小舅，小舅，你答应我件事好不好？什么事啊？如果你谈恋爱的话，拜托一定要在我的生活圈子以外找。为什么？我不希望我任何一个前女友做我舅妈。啊？放心了，我不会谈恋爱的。嗯？哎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哎妈，帮我放下。妈。哎呀，来坐。男朋友呢？在停车，马上就到。哦。哎，来了。哎，哎，华三老师吧？你好，我是蓝天。你好，华少马。你好，你好。老师好。哎，老师好。他呢是他们的老师，在学校专业人品都是一流的。谢谢你照顾我姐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这是我见过最好的一个人。来，帮我帮你打。哎呦，好。你姐长期听你。他也是。哎，康公子啊。在呢。我有没有错过什么好戏啊？必须没有啊。他就是你小舅吧？啊。哎呦，这位帅哥一看就是梦姐家族的。小舅好，我是你们的邻居兼定一阁的大青铜器康薇薇。康公子，是吧？应该叫康公主。很漂亮。小舅，康公子特别爱做菜，我想他一定会向你偷师的。去去去，有你什么事儿？哎呦，蓝老师，今儿穿的挺端庄啊。是不是梦姐又替你安排什么相亲了？哈，没有。我告诉你啊，下次呢，杨老师要是再给你发那种暧昧短信，绷住了，甭理他。顽皮了。你真的没变过，还是那么喜欢骗人。
你呀，就像爸一样那么正经，哪像是才比丁一大5岁的。上海真的挺漂亮。对啊，早就说过叫你来的，你看你就是不来。你说你错过了多少精彩？好，上海这么精彩，找到你喜欢的人了吗？从小呢，我就是看着帅哥长大的。咱爸那么帅，你也帅，我2个儿子都帅，一般的人，姐姐我怎么看得上呢？对吧？但上海那么大，难道你就一个人找不到？唉，有钱的人呢太老，年轻人呢又太穷，有钱又贴心的呢，又都是骗子。怎么找？我告诉你，如果我爸还在世的话，肯定给你气死。哎，你不会因为爸去世我没回家，还生我的气吧？那我难道不生你的气了吗？啊？我知道，这么多年你一个人呢，撑着这个家很辛苦。我知道你不容易，大家都不容易。哎，这么多年，你告诉姐，你找了几个女朋友？说你说我干嘛？我有什么好说的？我呢有你，还有2个儿子，挺好的。我的人生挺满足的，我急什么？我也有2个侄子，有你，我也不着急。不用看，把我鉴赏了。你选一下啊。怎么样？看看介绍几个。这个成都的、重庆的，这个北京的，有没有喜欢的？没有。不喜欢异地恋？那这几个，哎，这上海本地的，这也上海的，你放心，他们都经过了我的层层筛选，你呢就放心大胆的下手。你要用电脑，我给你用。我不用。不，你没回答我呢。你喜欢什么样的？高矮胖瘦、翘臀大屁股？都不喜欢。都不喜欢。你以为不喜欢女人吗？啊？那就不好办了。你那儿有问题吗？啊？你有问题吗？不行是吗？还行。真心相信你，别，这不丢人，真的。要不你告诉我，我有医院，真的，你可以去看看。不用，你留着。有希啊，你下来一下。啊，好，回来记着挑，好不好？来了。拿来吧。拿什么？钱呢？说好的钱，你不会又忘了吧？你查到什么了？放心，一切正常，只不过……小静，早啊，哎，稳着，这个是万佳，我的闺蜜。你好，小静好，去跑步啊你？对。啊，前面有一个公园，你可以去那儿跑，空气特别好。然后呢，出了咱们小区往右拐一点呢，就是印东投资给丁哥开的花店了。你没事可以去那儿看看。哦，好的，那我先走了。
好，好，晚点再见，啊拜拜，拜拜。哎，欢迎光临。小舅，你怎么来了？没有，微微告诉我你有一个店在这儿，所以过来看一下。小舅，有什么喜欢的没有？只管拿去，就我这儿。不用，随便看一看。你看呀，像花园一样啊，是吧？哎，这家东西还不错，做的还挺好吃的。那当然了。哎，昨晚我前头给我打电话了，我没接。你干嘛不接呀？新男友跟我在一块嘛。那你没再回他？我打了，他也没接，反而让他现在的女朋友接，还说让我以后不要再去打扰他。啊，那你怎么反应？没事吧？嗯，没事儿。说让你别帮忙，就是帮倒忙。我好心帮你，你还说我？康公子，康公子，啊，这选什么花呀？你问这个嘛？我随便问问。那就西兰花吧。西兰花，一点都不好笑。不过说实在话，你这儿的花儿，我都不是很喜欢。为什么呀？他们从小在温室里长大，太娇贵了，不是我性格。我明白了。
这个你应该喜欢吧？你什么意思啊？说我浑身带刺儿是吧？不是，你看啊，它不管在春夏秋冬还是沙漠绿洲里，它都是常青的。我就特别喜欢这一款，而且我觉得它和你的性格特别像。像我一样，是花簪不开。都有好心情。阿梅，叫女模转个身，转个身，撩一下头发，撩个头发。摄影，镜头跟近一点。嘿，安宝，对面坐的帅哥是不是你男朋友啊？你说谁呀？英之顾问，当然是最帅的那个喽。最帅的不应该是我吗？他们说的是康达，他和我只是普通朋友而已。普通朋友？真的假的？他不是你男朋友吗？你要不透着点听听？大导演，那边那个女孩是你女朋友吗？谁啊？明知故问，当然是那个穿绿衣服的啦。人家可一直盯着你看呢。有那么多男生追我，他只是其中一个而已。他啊，我们只是普通朋友。普通朋友，只是普通朋友吗？当然。咔，摄影，把镜头换一下。喂，哥，你干嘛呢？我在片场呢，怎么了？我生日那天想请大家一起吃个饭，一定要来啊！好啊，想要什么礼物？礼物呢就无所谓了，总之你人一定得到。就这样啊，拜拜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帅吗？帅啊。跟我比呢？他比较 man， 你比较媚。我去。大导演，我有几个姐妹想请你拍个短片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啊？难道你不知道吗？导演的一大权利，就是可以任意指定女主角。听起来好像没有什么原则嘛。但一部戏一开机，女主角就不会再换人了。你想说什么？我想说，你已经是我心中那部戏的女主角了。不知道你愿不愿意陪我一起参加我妹妹计划的生日 party？ 大八卦！康薇薇他哥居然吻了 Amber 的手 ！Oh my god！ Amber 真的放弃影东了？反正这两个人刚才还说是普通朋友，转眼就被我拍到了，看两个人的眼神多暧昧啊！我勒个去！王子变导演，
跨度太大了吧？黄佑熙不是说了吗？巴厘岛发生很多事情，他肯定知道详情。哎，小伙伴们看微博了吗？洛伊要去好莱坞了。真的？叮咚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找丁一。啊，他家有事儿回去了，很晚才回来。好，你也是在等他吗？没有，我今天是刚好路过这里，所以进来看看。好。你也喜欢这种花？勿忘我。喜欢啊，我觉得它的名字很浪漫。怎么浪漫了？勿忘我，不要忘了我，这很明显是情侣之间才会说的话。一个人喜欢另一个人，其实最大的考验不是别人，而是时间。现在的人都太经不起时间的考验了，一辈子不忘记对方，这该是多忠贞的一种爱情啊！你不觉得浪漫吗？我觉得你就是拥有这种浪漫情怀的人。我不是。之前去巴厘岛，是我自己误会了你的意思。你心里住着一个人，他走不出来，别人也走不进去。要是他有一天也像你一样懂我的心就好了。韩丁一这小子怎么还不回来？我听微微说，洛伊就要去好莱坞了，你会跟他一起去吧？祝你们一路平安。什么？洛伊就要去好莱坞了。洛伊。
运动，不要再难过了。有人珍惜那些勿忘我，有人珍惜你。运动，你别这样。你这样的话，关心你的人会很难受的。那你告诉我，谁会关心我？谁会在乎我？我啊，我会陪着你，我会永远陪在你身边。这座城市，有我这辈子都无法忘记的珍贵回忆。